大家好，我是宇哥，宇哥出品必是精品。大家好，我是宇哥，应粉丝要求，今天为你们介绍一部高分奇幻动画《降世神通》。水深国、土墙国、火烈国、气河国，很久以前在降世神通掌控下，四国相安无事，天下太平。但不久后，烈火国发动了战争，只有掌握四种元素的降世神通才能遏制这场火宗调解的战争。但当世界最需要他的时候，他却消失了。100年后，火族就要赢得战争的胜利。2年前，塔拉的父亲和水族的武士去帮土族抵御火族进攻，塔拉和哥哥来照看整个部落，他相信降世神通一定会回来拯救这个世界。故事发生在一片冰川之中，塔拉和哥哥索卡一起去捕鱼，塔拉会一点水族的御水术，但他并不能熟练使用，只有偶尔歪打正着能成功一两次。兄妹俩拌嘴的时候，水流开始变得越来越湍急，索卡手忙脚乱，最后还是撞了船，兄弟俩被撞到了冰面上。而索卡不但不检讨自己蹩脚的船技，还指责是塔拉碍事才造成了这起事故。这下可惹恼了小塔拉，开始对哥哥口诛笔伐，却在无意间施展了御水术，劈开了身后的冰山。这时水中浮出一块巨大冰坨，里面竟然有一个奇怪的男孩。为救人，塔拉毫不犹豫地冲上去击开冰块，霎时间一团耀眼的光芒冲上天空。不远处的一艘战船中，火宗继承人左靠看到了光束，认为降世神通一定就在那里，为统治世界，他发誓要抓住降世神通。光芒过后，男孩晕倒在塔拉怀中，睁眼后的第一句话居然是，你愿意和我一起玩企鹅滑行吗？这也太不着调了，至于他是怎么进到冰山里的，他一概不知。而冰山里还睡着男孩的宠物阿伯，为方便叙述，宇哥就叫他阿牛了。男孩说阿牛会飞，索卡觉得他在吹牛，男孩叫安昂，他打了个喷嚏，居然瞬间飞起老高，这也太夸张了。塔拉恍然大悟，小安是气宗的御体师，小安要阿牛再两人一程，索卡不情愿地上了牛，但阿牛并没有飞，用的却是油。小安说阿牛只是累了，至于他到底会不会飞，宇哥我也不知道。几人渐渐的牛背上睡着了，小安梦见自己被一阵大浪袭入海底，危急之时渐渐唤醒了他的力量，形成一团冰山将他保护了起来。醒来后，他已经在村里了。小安见到了塔拉的族人们，人们却一脸警惕，原来他们已经上百年没见到过御气师，还以为气宗的人已经灭绝了。这棍子是小安的武器，是用来辅助御气术的，能像风筝一样张开，说话间已撑开他飞上了空中，真是太神奇了。小安很快和部落里的孩子们打成了一片。这时小安终于发现了他一直惦记的企鹅，窜上去抓他们，但根本抓不到。塔拉想让小安教自己御水术，但小安说自己也不会，北街有个水部落，那里的御水师应该能教塔拉，但这里是南极，离北极太远了，那就先教小安如何抓企鹅吧。这简单，一只鱼就搞定了。两人坐上企鹅背，开心地一起滑行，找到了前所未有的快乐。前方这个是火族的战船，对水族人来说是不堪回首的回忆。小安不顾塔拉阻止，决定进去探索，小安只好陪他一起去。这艘船在很久以前就有了，是火族第一次进攻时留下的，小安却说没听说过这事儿。塔拉觉得他已经在冰里待了上百年，因为战争也整整持续整整一个世纪，他却对此一无所知。两人继续探索，却不小心踩到了船里的陷阱，一只信号弹突然弹向空中，小安用他的御气术带塔拉离开了战船。这一幕被火毒兽当家祖寇用望远镜看到了，他终于找到了最后的气宗降世神通。小安与塔拉回来了，但信号弹也暴露了水族部落的位置。索卡认为小安是故意把火族人引来的，姥姥也觉得小安带来了危险，要把他赶出去。塔拉据理力争，安昂给我们带来了失去已久的快乐，索卡与姥姥却仍然要把小安这个丧门星赶走。没办法，懂事的小安不想破坏塔拉和家人间的关系，带着阿牛黯然离开。
但小安离开后没多久，他就看到火灯的战船驶向了水族人的村子，连忙带上武器赶去支援。水族部落这边，索卡把自己打扮成这样，准备与进犯的火灯拼命。这时巨型战船也驶了过来，水族人吓得连连后退，躲进帐篷。无脑索卡上前攻击，祖寇两脚便将其踢飞。祖寇认为水族人藏匿了将士神通，开始动粗。He'd be about this age. I know you're hiding him. 危急之时，小安坐着企鹅车赶回来支援了。此时水族众人才知道，原来小安就是传说中的将士神通。小安担心战斗时伤到水族朋友，为保护他们，决定和火族人走。他就这样被带上了战船。望着小安远去的背影，塔拉内心难安，决定赶去救他。索卡也终于开了窍，承认了小安是自己人。姥姥也相信了小安就是将士神通，是这个世界唯一的希望，给两人送来了物资。兄妹俩要一起去救小安了。塔拉用自己温柔的语言力量说动阿牛，大牛真的飞了起来。小安没骗人。再看小安这边，双手被捆，这哪难得住他，施展御气神功，顺利从看守手里逃了出去。找到自己棍子时，却被祖寇困在了船舱里，一场激斗开始了。二人从船舱里一直打到船舱外，小温再次被击入水中，他在无意识状态下再次唤醒了神秘的力量，从水底冲出，用御水术击倒了所有火毒士兵，而后再次晕倒了。但追兵马上又站了起来，塔拉之后再次使出他那蹩脚的御水术，将追兵冻成了冰人。几人乘胜阿牛飞上了空中，祖寇与叔叔一同发动攻击，被醒来的小安一棍子击到冰山上。这下他们知道什么叫做作茧自缚了。原来小安并不想成为将士神通，但在塔拉的劝导下，他接下了拯救世界的重任。传说他需要依次掌握水、土、最后是火的绝技，如果现在去北极的话，塔拉就能和他一起学习御水术了。但在学习之前，小安还有些事要做，他要先去骑骆驼，再骑巨鱼冲浪，最后骑肥猪猴。这小子的玩心也忒重了，他这样能救得了世界吗？好了，今天的故事讲完了，喜欢这部分别忘点赞转发支持下雨哥，效果好的话我会继续为你们制作后续内容的。最后别忘在微信里搜索我的公众号雨哥讲电影这五个字，点击关注，公众号里有更多精彩内容哟。喜欢雨哥的视频请订阅关注获取第一时间更新。对了，还有别忘记转发哟。